好，因为昨天上课的时候就有一段忘了录影，好，所以呢，如果各位老师看到我没有录影，赶快提醒我一声，我就是整个画面会录下来，还有声音也会录下来。那我这边自我介绍一下，我是在台北资网处视听媒体组，我叫王颖聪。那我因为其实当然也有在教课嘛，那教课的部分呢，其实我现在已经非常习惯，就是说像这个地方，我常常上课我就会录影，录影完之后我就会放上 YouTube， 然后甚至呢有些档案我就放到云端硬碟去做分享，所以其实已经用的算蛮频繁的。所以呢，希望各位老师也可以借这个机会，能够把这个部分，如果常常熟悉的话，其实可以用到很多网络的一些很多很好的资源。好，那这个地方呢，要先跟各位老师介绍一下，为什么今天要跟各位老师介绍这个云端硬碟主要是学校本来有一个云端硬碟，但是请问学校的云端硬碟有在用的老师，请举手一下。只有3、4位老师好像很少。那各位觉得好用吗？好像稍微有一点复杂一点，而且每次上传的档案好像都有限制，有没有？上传的档案好像都大概只有最多大概可能50 MB。但是呢，今天我们所要介绍的 Google 云端硬碟那为什么我们资网处要介绍这个东西呢？是因为有鉴于第一个，学校的原本学校在管理的这个云端硬碟可能不是那么好用。那既然 Google 有提供这么好的云端硬碟而且又很方便，一次上传的档案你小于1G 基本上都没有问题。一次一个档案上传的小于1G 基本上都没有问题，所以已经方便很多了而且那个操作界面今天都会让各位老师熟练一下，那事实上是非常方便的那来我们这边看一下今天我们要介绍的大纲，待会我们会先做一个云端硬碟的简介，然后简介完之后会先让老师比如说可以操作一下我的个人网站就是让各位老师可以知道我的个人网站上有一些资源，各位老师可以参考的部分。然后呢，另外在这个中间期间就会开始把各位老师刚才做的问卷的部分，我把那个 email 收集起来，马上汇入到 Gmail 里面，然后寄信件，等于说档案我上传的档案我会共用给各位老师，各位老师可以去下载它所以待会我们今天上课的讲义，各位待会就会拿到了。那今天所讲的部分有3大主题，第一个就是把档案怎么上传、怎么下载，还有做分享这是第一个主题的部分。那第二个呢，就是所谓云端的这个问卷，就像刚才各位老师所做的问卷，制作这个问卷非常的简单，而且呢，做完问卷之后，你可以分享就是可以寄面给大家去填写问卷，马上就收集回来了那有时候可能你不知道对方的 email， 那你就只能像我们这个网址，有这种网址，短短的，怎么缩短那个网址缩短网址就可以让你的让别人比较好打，不然一般来讲那个网址都很长。然后另外还可以看统计结果，那另外呢，怎么快速的把你刚才收集可能问卷收集到的 email 怎么汇入，然后呢，甚至你的 email 怎么你的 Gmail 里面的通讯录怎么快速的把它储存起来，备份一个那因为未来就是我们的智慧型手机 Android 的或者是 iOS 的系统，甚至Windows Mobile， 它其实都有支援 Google 云端硬碟，所以到时候用起来这个到时候通讯录这样互通往来是非常快的那像我正好我之前我在用的那个手机我们叫做智障型手机就是我们通常不是智慧型手机，我们就称它叫智障型手机前一阵子我正好我手机有点出问题，哇，那个通讯录要弄出来就很麻烦，就非常麻烦所以弄了老半天所以呢这个部分可以跟老师讲一下怎么快速的去把这个 Gmail 把它汇出来，或者是把刚才统计的问卷的这个 email 怎么赶快汇入成一个群组。那第3部分呢，就是未来我们影音档，如果各位老师有那些影音档的话，可以把它上传到 YouTube 上头去，然后呢还可以建立播放清单，也就是说第一个播完之后紧接着播第二个，第二个播完之后紧接着播第3个的这种播放清单那像这个影片
这个影片播放到底有多好？跟各位老师讲，等一下我会讲那个云端硬碟，其实它储存空间只有5G， 说大不大，说小好像还蛮小的。但是呢 ，YouTube 的影片是上传影音档哦。我已经好一阵子，就是起码至少1个多学期来，应该已经有2个学期了。上课我都拿那个 DV 去录 ，DV 各位知道吗 ？DV 哈每次拍的画质大概1小时，有时候会到2G， 但是我上2小时的课就至少4G 了，那1学期10几堂课，我都把它上传到 YouTube 上头去。现在我起码如果说依照它原来的那个大小，我上传的恐怕已经快100G 了。可是 YouTube 没有给我限制，还是我可以继续传，我还是可以继续传。所以各位这个部分可以去多善用它哈。所以今天主要是3个主题，那我们再继续先看一下这个云端硬碟的一些简介。云端硬碟的好处呢，就是现在在 PC 上、Mac 上，事实上还有其他的作业系统，像这个Google 所提供的叫做 Chrome 的 OS， 但是各位老师可能没有用到，那就算了。起码就是说，在大多数的作业系统，其实您透过浏览器，就是我们各位常用的 IE 浏览器啊，或者是 Google Chrome， 或者是这个 Firefox， 都很方便去上传到，把这个档案上传到云端储存。然后呢，智慧型手机也是一样。那它的好处呢是说，如果你档案存在 notebook 突然不小心那个背在身上，突然那个带子断掉，电脑掉到地上，哇，你的档案就很难叫出来，对不对？那手机它泡到，如果你存在手机里头，泡到水，那些照片都完了，对不对？所以放在云端的话，您今天走到哪里，只要有一台电脑，你就可以上去用。我举个例子在几年前有一次我假日的时候，我开车出去玩，然后开车而且我又没有带 notebook 出去，我就开车下南部去玩，中间就接到那个副校长打电话来说，那个什么，你赶快去打一个文件，然后这文件要寄给那个那时候教资中心的谁谁谁。哇，我走在路上，今天我怎么打？所以今天就是，如果我的东西档案都存在云端，那我一个最好的方式是怎样？我找到一个网咖进去，那你会觉得说，网咖会灌 Office 吗？会吗？网咖基本上应该都灌那个因为你灌 Office 那个也要花钱买的，所以你如果要打那个 Word、Excel、PowerPoint 的文件，你怎么打？很麻烦吧，对不对？可是没关系，你如果把档案放在如果你平常的 Word、Excel、PowerPoint 的东西放在云端的话，你今天你到那个网咖，你用这个浏览器叫起来，然后打开那个你的 Word 或者 Excel、PowerPoint， 它可以做编辑。好 ，Google 的云端它是可以做 Word、Excel 跟 PowerPoint 的编辑。OK， 它其实不止这3个，还有 Adobe 的 Photoshop。所以有很多老师会做到影像处理的部分 ，Photoshop 是 OK 的，它可以开，所以你的电脑就算没有灌 Photoshop， 你透过网页去开是可以开来做简单的编辑。OK， 那其实还有一个 Adobe 的软体，我记得没错的话应该是 Illustrator。大概是这5项东西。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大小。其实呢 ，Google 云端硬碟只有提供5G 的存放空间。这是只存档案而言，大概只有5G。那你会觉得说，现在市面上其实还有2个非常算比较大的一个厂商是什么呢？一个是微软的 SkyDrive， 微软的 SkyDrive 它可以提供7G 的空间。然后呢 ，Dropbox， 常用嘛，Dropbox 起码有10G。OK， 那你会觉得说，我们为什么要介绍 Google 云端硬碟？才5G 那么少？那没关系，因为那个第一个是我们学校的 email 就是绑 Google 的 mail， 所以呢介绍这个很方便。然后另外呢，你会觉得5G 会不会太少了？我今天如果要再更多怎么办呢？我建议各位，你可以建很多的 Gmail 账号。Gmail 账号你会觉得，来，我举个例子，我学校的 email 我是用 IC1，IC100.ng， 然后后面是然后小老鼠，然后什么 mail.mcu.edu.tw， 对不对？那今天呢，如果我今天要建 Gmail 账号，它的它的 email 是这样子的。但是呢，如果各位老师去建 IC1，
这样子去，就是用名字的缩写 SU1 去建的话，你会发觉常常会建不起来，因为他会觉得说已经有人用了，对不对？那常常各位老师会做的动作就是说，如果我想建很多 email， 对不对？好 SU1 1 2 3，就是对不起，又有人用了，好吧？那就1 2 3 4，可能又对不起，又有人用了。那你后面一大堆数字，然后奇奇怪怪的，你可能各位老师，如果你建了好多 email， 你可能到时候就忘了我哪个 email 在干嘛。好，所以我有一个方式，我跟各位老师讲，因为我 Gmail 的账号你建了很多，那我怎么建呢？跟各位老师讲一下方法，你可以用 IC1， 然后点，然后呢，接下来呢，比如说我举个例子，很多有些老师知道我有时候假日我会去泰鲁阁国家公园当义务解说员，好，那所以呢，假设我今天跟泰鲁阁的人用 email， 我就会用 IC1 点泰鲁阁的英文叫 Taroko， 然后呢，我也有在台北市立天文科学教育馆当志工，那我就会用天文馆的缩写 Taipei Astronomy Museum， 这样是不是很方便？你记名字跟记数字，哪一个会比较记得熟？对不对？而且呢，各位老师都应该记得，就有时候在那个行政训练的时候，或者是讲那个全校老师那个研讨会，就是在那个台北的一仙堂，就是我们礼拜四不是有一次也要办的嘛哈。常常呢，副校长也在讲说，有时候那个教育部不是都会发一个那叫什么，就是钓鱼的什么那个东西，你不能乱点，不要看到什么那个什么广告的，或者是那个买什么东西很便宜，你就去点它，然后到时候就会被教育部抓到，对不对？所以其实副校长的意思也是希望是说，各位老师能够，其实你可以用不同的 email， 比较学校的 email 就专门收点学校的 email 相关的那个资料就好了。那其他的 email 你可以多建几个。那像我举个例子，昨天为了这个教育训练，我才当场赶快建了一个，我就想说 MCU 然后 training， 我就马上建这样子，那建一下就很快就建完了。所以你想想看，每建一个 email 就多5 G 的空间，是不是就很快？那像那个 Dropbox 不是还需要人家去什么推荐还是怎么样子，才会再增加2 G 慢慢增加。那你今天你只要建一点 email， 你就多了5 G。但是有一个限制，要先跟各位老师讲，你每建一个 email， 它要绑手机的号码，但是不会一个 email 只能绑1支，它大概可能2、3个 email 只能用1支号码，因为它有时候有一段时间它会要你输入那个手机，然后它会寄一个简讯，你在那个手机上再回那个简讯或者是打什么东西之后，它等于说你这个 email 就可以继续用，它等于说只是做一个确认啊。确认你这个 email 不是随便拿来用的，是有绑，就是绑一个真正的人的。所以他1年当中一个 email 大概可能顶多做个最多3次而已，最多3次的验证。OK， 所以各位老师可以采，如果你要建其他的 Gmail 账号，各位可以采这样的方式，这样就比较好记。我今天用在什么功能，我就很习惯，就是哪个群组我就用哪个 email 去寄发信件。而且要切换也很简单嘛，那这边有一个费用的部分，各位老师可以看一下。如果真的各位老师真的要用付费的话，那2.5美元大概是70块，是不是？75块台币，一个月75块台币，你就可以用到25 G。那当然，如果各位为了省钱，不想再多花这些钱，各位老师就可以采用建多个 Gmail 的部分。OK， 好，那另外呢，等一下就会开始做了哈。但是呢，在开始做之前呢，我也跟各位老师建议一下哈，就是可以看一下我的个人网页哈。我的个人网页上面放了很多的上课的影音档教学那如果各位老师如果有兴趣的话，以后可以随时可以参考一下。一个是呢，我的个人网页，各位可以在 Google 里面，然后打入我的名字就好。而且打2个字就有提示了，
OK， 哦，因为我的上课影音档，因为放了很多在网页上，所以你看点进去找到第一个就可以看到了。哦，这是我的个人网页。然后呢，今天我们上课的影音档，我到时候都会放在上课讲义里头。哦，上课讲义里头这个地方，哦，各位看一下，我这几个东西都是放到 YouTube 上头了。我随便点一个给各位老师看一下。我点好彗星好了。各位老师可以看到这边，这个就是所谓的播放清单。第一个播完，它就会播第二个。哦，然后呢，各位可以看一下这个画面哈。那今天我可以放大。今天好像这边的网络稍微，我现在接 notebook 的这一台网络好像有点慢。好，然后呢，我们这个地方各位放大之后，这边有一个齿轮。哦，右下角有一个齿轮，这个可以变更画质的。您看，可以变，它的画质最高可以到，因为我用 DV 拍的，画质可以到1080p。你现在觉得这好糊哦，有没有字看不太清楚，对不对？没关系，我们不要切到1080，720就很多了。等一下仔细，因为它要等一下才可以慢慢看得清楚，因为它有时候它还播的还是刚刚的，就是刚刚暂存下来的。还没有，至少简单的看还隐约可以看得到上面的字啦。哦，因为通常我们录影那个投影片通常不太会字不会那么小。OK， 哦，所以各位可以看到这个画质还蛮清晰的。那这里我刚才讲说这个720p 是什么？720p 代表的是我们的萤幕的高是720的解析度，宽那当然就不用说了，它会等比例缩放。哦，那1080p 就已经是高是1080的解析度。哦，所以那个画质是非常好的。所以你看我已经放了这么多画质这么好的影片在上头，但是档案还是很多，那个档案空间占得很大，还是可以继续放。OK， 好，然后呢，另外也跟各位老师说明一下哈，就是说有机会各位老师也可以建一个属于自己的网页或部落格。哦，因为我举个例子哦，像我这个影音档放在上头，真的3不5时会有人打电话来，就是完全不认识的，就打电话问我说，比如说像我放这个，我有在通识讲星象嘛，所以讲天文，所以那个什么，还有人打电话来说，那个要找我去他们那个单位去讲天文，然后曾经在2、3年前吧，就有一次有一个花莲的一个社区发展协会，然后就找我去讲不同的2天的下午跟晚上，讲完之后他给我16000的讲师费。好，所以真的，我对不起，这不是说特别要炫耀什么，但是只是要跟各位老师讲，网页有它宣传的好处，因为你不知道什么人会存取到你的网页。好，然后呢，像去年那个4月多的时候，那个资讯学院办了一个那个 TQC 的手机程式设计啊。然后那我也去听课，然后听完课之后就去考那个证照，考到了之后，我就在我的个人网页，好像我这个地方，我就在我的个人网页里面，我就这边就写了，我就写说 TQC Plus 的这个证照考到了，然后结果呢，今年暑假之前，突然不知道哪个系的助教突然打电话给我说，请问老师您暑假有没有空可以到我们学校来教这个那个手机程式设计？所以你看，真的在看网页的人，真的不知道是哪些人，但是会多了很多的机会。OK， 当然因为暑假也要上班，是没办法去他那边上课了。所以后来又赶快去推荐其他人。好，所以呢，当然各位老师可以看一下我的个人网站当中上课讲义就是会跟上课有关的，包括天文，包括那个教育训练的部分，我都会放在这个地方。我都会放在这个地方。像这边有天文的，还有上次我们4月多不是在3月多还是3月多不是讲这个，在人之处讲这个影音档也有放在上头。然后呢，另外有可能编的讲义、Word 讲义啊，或者其他的都有放在这上头。所以其实各位老师可以看到，我从1999年就已经开始做了，这个网站已经维持了10多年了。那当然偶尔会改一下版面了。
那所以呢，除了这个之外呢，也可以建议各位老师看一下这个专题研究。如果各位老师对于 Adobe 产品，我这边有特别整理了 Adobe 产品的一些网络上的老师，而且还不错的老师所讲的一些课程有录下来的，他们录下来的，我把它收录到这个地方来。比如说呢，有很多老师会觉得很实用的，就是我怎么把 PDF 档转回成 Word、Excel、PowerPoint， 有没有？对不对？其实我们资网处就有那个软体，各位老师是可以借的，也就是 Adobe 的 Master Collection CS6， 各位老师可以借，因为我们是全校授权。好，那灌好了之后，就有一个叫做 Acrobat 的软体，就可以把 PDF 转成 Word、PowerPoint、Excel。好，那另外呢，像这个软体 InDesign， 这些都是属于 Adobe 的软体，这个软体也很夯。为什么很夯？因为它是做电子书的，有一半的那个智慧型手机上做电子书是靠这个软体去做的。OK， 所以这个我随便点一个，各位老师可以看一下，这都人家放在 YouTube 上，然后是别人讲的。哦，是别人讲的。哦，那画质也都还算不错了哈，因为可以调画质，它可以调到480p。好，所以各位老师可以多善用一下这部分的东西。好，那我现在先把那个画面还给各位老师，各位老师有兴趣可以浏览一下我的个人网页的东西了哈。那另外呢，就是我趁这个时间，大概问卷还没有做完的，请赶快做一下。我到时候要趁这个中间大概5分钟的时间，赶快把它弄一弄，寄讲义给各位老师，可以吗？好，来我解开来，请各位老师可以自行操作一下。来，我先再问一下，哪几位老师还没有做过问卷的？好，还有1位，2位、3位、4位老师。那再麻烦请赶快做一下。我再等个2分钟，请老师做一下之后，我马上那个要寄那个档案给各位老师。待会在上课的过程如果各位老师在操作的时候有任何问题，随时都可以举手，我都会到各位老师旁边去解答其实跟各位老师讲一下我的网站也有放一个东西，如果有兴趣，各位老师可以参考一下，就是那个什么，那个像我就说我很多东西放在网站上然后今年3月的时候，突然接到一通电话说，王老师，你是不是在民传有开一个课，然后常常会晚上会带着学生躺在地上看星星，然后想说，我根本没有躺在地上，我是站着看星星，他就不知道谁讲的，就说躺在地上看星星。结果他说我是大学生了，想找老师上电视来讲一下，说带学生躺在地上看星星的感觉。结果后来就有上去了，然后后来他为了
他要到学校来补拍的让学生躺在地上看星星的。所以那时候特别还准备了帆布，然后让学生躺在地上，然后拍个荧幕。那个影片我有放在那个我的个人网站上，各位有兴趣也可以看一下。在那个空中有约的那个项目里头。所以真的有一个个人网站然后你常常一直放资料的话，真的是你会有意想不到的结果。来，请问一下，现在目前还有谁老师没有做完问卷的？还有两位，好，我们再1分钟好吗？1分钟完之后，我要赶快处理一下，大概给我3分钟到5分钟时间。好，怎么样？现在突然发觉那个有些老师进不去的原因是，对不起，不要加那最后一条斜线了，不好意思。来，我们再30秒，那个做问卷老师要赶快做。